来，我们看一下这一题哦。他说一个三角形 ABC 当中，好吧，我们就画一个三角形 ABC 出来，可不可以？可以哈，这叫 A， 这叫 B， 这叫 C。按照题目意思，他说角 B 的对面叫小 B 是几？七。角 C 的对面叫小 C 是几？三。讲行不行？角 A 是几度？60度。求多少？求小 A， 小 A 在哪边？角 A 对面这段长度，我们在数学上叫什么？小 a。求小 a 是多少？来，这里是非常标准的，两边一夹角求三边，两边一夹角求第三边怎么算？先把公式写出来 ，a 平方等于几？扣掉 a 之后，剩下 b 和几 ？c。它可以写 b 平方加上 c 平方，减掉 2bc， 尾巴再乘上 cos 几 a。数角了，所以说把它带进去 ，a 平方等于几？它等于 b 平方，七的平方19，加上三平方9，减掉 2bc， 2×7×3， 2×3×6，6×7=42， 乘上 cos a 是几度？60度，看行不行？所以算出来 a 平方等于几？哎，告诉我 cos a 60度是几？1/2，42×1/2， 21。48减掉 21， 49减掉 21， 28加9 37， 这样行不行？可不可以？可以齁。所以说老师可以知道 A 就等于几啊？正负根号37，但是边长会是负的吗？不会。所以 A 是几？根号37，这样可不可以？可以齁。把这边看一下。